和谐 HXD1C 型电力机车，中国重载货运的核心动力。和谐 HXD1C 型电力机车是中国铁路和谐系列干线货运电力机车的重要成员，由中车株洲电力机车有限公司研制生产，是和谐系列中首款完全国产化的六轴交流传动货运机车。自2009年批量投入运营以来，和谐 HXD1C 凭借其高可靠性、强牵引力和节能环保特性，成为中国铁路重载货运的主力车型之一。轴是 CRRC 六轴驱动，轨距1435毫米标准轨，功率等级7200千瓦持续功率。最大牵引力大于等于570 k 牛，启动状态，持续速度70千米每小时，最高运营速度120千米每小时，轴重25吨，部分车型可调至23吨。HXD1C 采用先进的交流传动技术，配备大功率 IGBT 电流器和水冷牵引电压器，实现电能高效转换。每台机车装有2台牵引电机，单轴功率达1200千瓦，可在复杂地形和长坡道条件下稳定输出动力。通过网络控制系统 TCMS， 和谐 HXD1C 实现了机车状态的实时监测与故障诊断，并支持多机重联功能，最多3台机车联控，极大提升了重载列车的操控。和谐 HXD1C 是中国铁路装备国产化进程中的重要里程碑，其核心部件如牵引变流器、控制系统均实现自主设计和生产，摆脱了对进口技术的依赖，制造成本显著降低。采用轴控模式，即每根车轴独立控制，相比传统的架控技术能更精准分配牵引力，减少车轮空转和钢轨磨损，尤其适合多弯道、大坡度的西南山区线路。机车制动时可将动能转化为电能回馈电，节能效率达10%到15%，符合中国铁路绿色发展的战略需要。和谐 HXD1C 主要承担煤炭、矿石等大宗货物的干线运输任务，单机牵引重量可达5000吨，双机重联时可牵引10000吨级重载列车，广泛应用于大秦线、朔黄线等能源运输大通道。在西南成昆线、襄渝线等坡道陡、最大坡度12、隧道密集的线路上，和谐 HXD1C 的持续牵引力和制动性能表现优异，解决了传统直流机车爬坡难的问题。相比上一代直流机车如 SS4G， 和谐 HXD1C 的牵引效率提升30%，单位能耗降低20%，大幅降低了铁路货运成本。机车采用模块化结构，关键部件如变流器、制动系统可快速更换，检修时间较传统机型缩短40%。近年来 ，HXD1C 逐步升级为 HXD1C A 型，新增自动驾驶辅助系统 ATO、北斗定位等功能，进一步提升智能化水平。和谐 HXD1C 的成功国产化推动了中国铁路装备的出口，其衍生车型已出口至南非、哈萨克斯坦等国，成为中国高端制造走出去的代表。未来，随着双碳目标推进， HXD1C 有望通过氢能混合动力改造进一步降低碳排放。和谐 HXD1C 型电力机车不仅是中国铁路重载货运的技术标杆，更是中国装备制造业自主创新的缩影。其高效、可靠、环保的特性，为中国铁路货运现代化和“一带一路”国际物流通道建设提供了坚实保障。随着智能化升级的持续推进，和谐 HXD1C 将继续在铁路运输领域发挥核心作用。